底盘异音。哦，检修结果异音来源来自于方向机舵杆。哦，我们现在可以看到舵杆用手转就可以转动了。哦，那表示它的球接头已经很松动了。那我们现在来摇晃它。哦 ，OK 好，对好焦摇晃它。可以看到有没有？哦，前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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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这边现在正在前后摇。哦，可以看到它的间隙很大。哦，这个就是异音的来源。